村子修好了以后，它是一本书。这本书它的内容就记录了原始村从古到今的这个发展脉络。要不是村子写出来，好多都成了过眼的烟云了。改革开放以后，棉花乡村建设，村用村貌发生了很大的变化。过去叫慎思修枝，老百姓都盼望有这样一部村子出来。让我们原始村的村民有对家乡的认同感，也有了对我们家乡的一种文化自信，能够让我们远离家乡的游子们寄居乡愁。其中，张氏家乡在村子里面人数不多啊，但是它分量很重，既是古代文化的传承。但是对今天来说，仍然不过时，仍然有它的现实意义。正因为有了家训，才有如此今天这么样的兴旺和辉煌。用我们的美德带动着我们原社村村民，形成了风清气正的一个淳朴民风，为乡村振兴营造了一个良好的社会风气。为后人做一面镜子，激励我们的下一代呢。积极奋发有为，汲取正能量的营养，这非常重要。秋城采集之声，秋城采集之心，秋听理见之语，秋听理见之语，秋做身份之事，